整个我们这一次的工程总共有营造有664公尺，从我们的海巡署一直到龙岗天桥这一段。那过去这一段，因为它是一个三面光的海堤，而且它整个的旁边的一些绿布都是迎合湾外来走，所以我们特别为了改善这边的一个环境营造，在3线的植栽方式，用绿布种乔木、灌木。那另外迎合湾我们整个去除之后，我们透过这样的一个抚育的方式把它做去化。我们这边有3大亮点，一个是昆生的广场就是这边所在地，中间有一段是昆生的细造平台，在尾端有一个昆生驿。那这3大亮点都是一个可以停驻休息的一个非常棒的一个点。暑假的时候，我们就曾经跟六合区这边合作了一个环境教育的一个课程。我们龙岗国小的小朋友呢，就在六合区的引领之下，到我们的昆生海堤工程这边的园区，进行了后叶牵牛、台江国家公园这样濒临绝种的植物的复育工作。所以呢，将来呢，等到我们这个工程完全都已经完工之后，然后变成是一个除了休憩的一个地方之外，其实因为龙岗国小就是在旁边，就会变成我们一个环境教育一个很好的一个场域。台南市海岸线是北从巴掌溪南到二仁溪口，那这个总共长度是69.2公里。那这么长的海岸防护，那行政院在109年5月的时候就已经核定了台南市海岸防护计划。台南市海岸防护计划由各个目的事业主管机关来办理防护。那比如说我们在北门这边，就是巴掌溪到集水溪口这一段，那就是由水利署第6河川局跟林业署来办理七股溪湖跟北门溪湖这一段。那这一段呢，除了我们农业局跟我们水利局以及6合局都有在做相关的一些养滩，或是来做海堤这个加高加固就中央的水利署以及林业署那我们台南市政府以及台江国家公园管理处针对这一些海堤的防护海岸的防护我们都会积极来做而且投资了非常多的价金我相信在这样的努力之下，我们可以确保台南市的海岸防护台南市的海岸是可以稳定平衡的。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从台南的海岸线很长，将近要70公里长。那所以说，从北门这边一直到我们南区这边，那中间有经历过很多的海岸或者沙滩，不管是沿岸或者沙岸。那其实对于海岸的保育是很重要，因为中间有蛮多地段是侵蚀很严重。譬如说像黄金海岸。这20-30年、20-30年来，海岸线都倒退了将近100公尺，所以坦白讲，大家很努力，那努力把固滩、把海滩这个守住，一方面守护国土，这是最具体的概念了。那我们今天在这个昆生海堤，那这个部分很谢谢第6河川局他们的帮忙。那不仅是把这个国土守护下来，也这个营造了一个亲民，而且让民众可以接近水域看这个夕阳，或者说来这边休闲游憩的一个好的地方。你好，是观众欢迎收看11月10日中嘉台南电新闻。议员黄振辉上午伫总咨询甲市府探讨时代人伫交通、医疗、甲看医生的方便性。议员表示，特别伫基美甲城大病院周边，时常造成交通拍夹，所以不管停车，或者是人本交通的规划，都希望市府甲病院方面会当好好规划改善。议员黄兆辉伊伫台南市基美甲城大病院，一天的门诊量大约有5-6千人，如果加上大院甲批评，一天超过1万人。
因此对着医疗院所附近的交通时常造成塞车。因此，议员就医的便利性、加停车的空间，提出甲市府交通局来探讨。这一次我们开始就是比较强调说，行人过马路的时候，那个车辆都要停，都要等嘛哈。然后呢，如果没有专用的时项，通常一个绿灯啊，车辆要右转要进去胜利路或者是进去那个停车场，他就要等行人过了。行人过完之后呢，绿灯也结束了。所以大概一个红绿灯一个绿灯的时间，顶多过1-2辆汽车而已。那后面就是一直塞。这个状况就是会有这种情形发生啊。成大医院衍生的这个需求，其实医院本身它有第一个最主要的责任，它应该要来提供足够的停车空，因为它不应该要外部化。我觉得这个很难呢，一个医院它是一个既有的空间，一天6000，怎么可能提供？可是如果4人共乘好了啦，也要几千呢。可是成大医院是附属在成大里面。所以成大其实应该要校方跟医院一起来解决。如果成大自己都不提供成大内部自己的空间，是否没有那么多停车场的用地？站在我们市府的角度，除了停车的问题，另外议员也提出大众运输，包括公车路线的规划是不是有够，甚至先进的捷运系统的延伸甲串联。对此，市长也回应，因为永康甲安南区人口数未来对六甲顶到安南区的串联。嘛将列入长久的规划。台南新闻林跟张硕伟采访报道。针对首府大学体场转型议案，市府接手以后，调向办公行政、运动中心甲社会福利等方向来规划。不过因为该校欠中央大约2亿的经费，也需要开真侪时间来清算，所以议员吴通良就建议市府提早进驻，量早来规划，需要整修的得当好好先处理好势。台南市议员吴通良上午的市政总质询。主要以首府大学将要来体场转型，提出甲市府探讨。议员认为，以首府大学占地大约有16.5公顷，加上边仔还有大塘的用地30公顷，因为地点位置伫咧台南的地理中心，周边的交通方便，是未来新市政中心办公行政真适合的地点。因此建议市府爱提前进驻来规划。那么我相信你遐退场之后呢，我们他是能够进驻的话，我相信对台南市省足济的这个经费、财政会当省足济啦，甚至也好好去善用它的场所，因为遐要做办公的场所，实际上说实在的，实在就真的太好了。所以我一直的建议我们市长一定是把它接管。咱嘛是去年就开始交校迄边来接受，因有得到善意的回应，讲阮这建筑物拢关乎恁台南市政府，但土地嘛甲你租甲明年的年底，所以到明年的年底，咱拢唔免付租金，因为土地台糖的啊。是，所以学校有善意，但是学校欠教育部中央的2亿，咱来替伊还，替伊还了，这就拨互咱。但是中央过去的情形拢是啊清算。像天人工商清算啊足久的，尾啊才交互啦，所以毋是咱延迟。但是这咱就学到教训啊，所以每年伊清算啊足久的。但是咱讲无安尼，我先替你纳这2亿，那你搁清算了后搁有欠的，我搁纳。但是你先交互啊，所以咱今年7月才提前来进驻进驻应该要进驻进驻就喺内面的装潢爱改啊。对。另外，伫咧改善马道容易积水的部分，议员建议，因为通领比甲青埔比的排水，因为拢伫咧马道排水的上游甲支流，议员建议应该量早规划，编列整治排水的改善计划。对此，水利局嘛回应，会规划地方池甲堤防来改善。伫咧青埔比的部分，总经费大约需要9.6亿，会向中央水利署来争取。台南新闻林跟张硕伟采访报道。今年全国运动会都结束，议员以爱大力伫总决选对选手得奖的数量甲前3名的奖牌数比较，发现无专案教练的单项，也有真大进步空间，甲市府探讨相关的议题。对此，市长表示，教练会当对用评估的方式来调整，来避免全人被占用。
由台南市主办2023年全国运动会才拄结束，伫台南市的得奖数251位，奖牌数有99面。不过议员仍爱打理，伊着无专案教练得奖数有150位，奖牌51面位咧，表示奖牌数还佫有真大的进步空间。借此检讨专案教练的分布项目加流动性，对此市长嘛认同互动的概念。我上面列的例子，这个3级是拿棒球来做例子。现在台南的3级棒球来讲，就是这几个学校。那后面刮胡写的就是我们的专任教练。你首先看，市长为什么只有在少棒跟青少棒这边会有专任教练，而且实际上也不是全部都有专任教练，而且有的地方的专任教练其实是来自于非原来既有的这个计划里面，不是市聘的，不是这个部聘的，而是原民会中央原民会。好，就是应该讲说是原住民委员这个陈颖委员，他在跟这个所谓体育署这个地方要求的计划里面可以做，这个我之前已经介绍过很多次了。所以你要看，包含说像现在永信国小跟宜兰国小，他们主要的专任教练是从这个地方来的。可是我们到底对专任教练投资在什么地方？然后看到另外一个空白就是青棒，为什么没有？专任教练他们就是站在那个缺，那你缺没有办法随便移动，所以我觉得我很认同这个浮动概念。所以我们过去处理的方式就是用约聘雇，约聘雇他如果表现不好就不聘了，那把这个名额移到其他学校。可是他们都很抵制约聘雇，他们就一定要专任，一定要在那个地方。这样我觉得户枢不渡，流水不腐，你就一直在那个地方，他就容易钝化他的教练的效益。除了专用教练，另外议员嘛点出体育事业，因为过去拢是靠外部的体育会来委办。不过，议员认为，现在有体育局，伫咧经费的分配甲人才，体育局应该由转来家己做，安尼才能够衔接3级的运动，避免选手来断层。台南新闻林根张硕伟采访报道。随着每年大选的脚步愈来愈近，各种造势宣传嘛愈来愈热。不过，议会陈廷辉则希望办温馨的庆祝活动来取代传统的政治活动。10号，伊就宣布招大人囡仔来佚佗的系列活动，将伫11月11号正式登场，邀请大家做回来到老热。立委陈廷辉菲菲姐姐招大人囡仔来佚佗系列活动，将伫11号登场。今仔日举办记者会，市员陈怡丁、陈秋平、蔡秋兰、陈碧玉、柯雕信、周家伟等人拢到场收听。就是11月11号，代表我们叫一路领先了哈。我们希望说，赖清德总统也好，陈亭妃也好，我们都可以一路领先。这次陈廷辉特别请到米其林必比登推介总铺师蔡瑞成，使用在地食材设计出创意美食，2024挺台湾糯米，在地企业茶之魔手，也会分享代表台湾精神的车茶。除此之外，小朋友上爱鸡卵糕、棉花糖、飞飞和茶拌乖乖、爆米花，当然袂使少。阿公阿嬷的最爱也有，小朋友的最爱也有，所以欢迎大家在明天早上10点就在这个地方，我们的联合竞选总部我们的首场就要开跑了。11号的活动现场安排陈爷爷科学童玩、魔法泡泡等活动，并且来大型气垫游戏场，打造小朋友的欢乐天堂。陈廷辉也讲，未来伫假日时拢会有相关的庆祝活动，大家千万唔通错过。我相信这些都是小孩子的最爱，我们欢迎大家一起来用一个不一样的方式，来一起让我们的政治改变的不一样。因为我们的政治，民进党是最关心小孩子，最关心我们的长辈，所以有小孩子的活动，也有我们长辈的活动，所以希望大家一起来。让我们一起嗨翻天！陈廷辉希望透过活动的举办，跳脱传统选举的严肃气氛，用轻松趣味的方式，甲选民溜近距离。2024，挺台湾，挺台湾！台南新闻创怀采访报道。先歇阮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
年底各大百货陆续展开周年庆，其中新港3月台南新天地周年庆第一天就起卖少人潮，尤其这回因推出专管累积消费满5000送5000点，点数消费满万就送万，而且也当兑换宝可梦的周边商品等回馈，让互消费者感觉最好。还未到营业时间，就有一个民众伫门口排队，就是要来周年庆抢好康。新港3月台南新天地是南部卫生品品牌上齐全的百货，其中入门的兰蔻小黑瓶甲雅诗兰黛小棕瓶，开店无到半点钟就互抢了。年度回馈最强档，全馆满5000送5000点，化妆品单笔满2000送2000点，名品大家电 Estée 法雅克 Samsung 智慧馆 DJI 单笔满1万送5000点，首7日大升级 SKM 独享单笔满1万送1万点，超有感赠奖就是要让大家买的最划算。那今年周年庆放大点数，生活圈11大指定银行首度推出满额赠 SKM Point， 加入周年庆的回馈行列。这次周年庆这撮回馈会当公司买到赚到。连百货点数也会当兑换多达16款宝可梦的周边商品，另外还有南部独家名品快闪店，指标性10个大潮流品牌等等，要造予消费者上好的购物体验。台南身为一个顶尖的时尚潮流的殿堂，那引进2大南部独家的名品 Power Up Store 快进驻，包含奢华皮具。Devil 来以及美国的纽约时尚奢华品牌 Tory Burch 的南部独家登场，还有社群击推的人气快闪，像是法餐南霸天老万的跨界独家合作，还有传承50年的台中名店的不二糕饼，那首次来台南登场，以及快闪台南新天地的各种像是咖啡因的独家快闪，就是要打造南部最新最齐全的一个南部的独家购物殿堂。圣诞节也将来到，也正伫小西门以黑白色水。打造在美观的圣诞树，加上以台南店意象设计装置技术，等待着大家来拍卡翕相。周年庆将持续到11月底，未来还有一系列活动将带动一波人潮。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新北市英歌国中的校长室最近摆了一粒大型的芳树，经过老师家里定居甲行以后，更方便事先观察了解芳的生态。未来学校慢慢将这粒芳树摆伫学生下课的热点，尽速提供环境教育。一颗巨大的蜂窝就摆在校长室内，经过学校老师巧手加工过后，蜂窝的结构变得清楚可见。作为同学们了解蜜蜂生态系最好的教材，英歌国中校长江明央说，这颗蜂巢由校内的生物老师蔡长义在暑假期间负责设计加工，开学之后暂时放在校长室，吸引了学校的师生们前来围观，激发同学对于了解生态知识的兴趣。我们就跟我们的生物老师长义老师讨论说，如何让这个东西发挥它的效益。那长义老师就说，他回去把它设计成一个学生上课的时候可以使用的这个教材。那我们就请长义老师搬回去，有没有想到长义老师在开学之后给我们的是一个这么棒的一个课程使用的这个展览的东西，然后学生可以在里面学到很多。那甚至我们老师来看过之后，有的老师还说，哇，这个是神级的这个作品。那最近也是陆续的有老师有孩子们会到校长室来看这个作品，这样子，然后我们觉得在这里面孩子学到很多。英歌国中生物老师蔡长义表示，这颗蜂窝在大进行资料比对后，研判为平地黄腰虎头蜂的巢穴，在规划成教学用教材之后，开始着手构思如何增加这颗蜂巢在教学上的效益。于是，在蜂巢下方加装镜子，让观赏者不用弯下腰也能够看到底部的蜂巢切面。蜂巢内部也装上灯管，照明内部的复杂结构。这个作品我当初的想法就是要把它的构造特色给呈现出来，所以第一个，大家都知道蜂窝里面有六角形的结构，那六角形主要就是刚刚讲的那个巢室，巢室它们圆形互相堆积就会呈现六角形。那这个在下方其实很不容易看，所以我就想到说可以用镜面反射，那所以呢，我做一个倾斜面，然后把那个六角形的镜面贴好之后，就可以直接反射上来，就可以维持站立的姿势，就不用弯腰下去看。然后再来就是灯的地方，我的设计就是希望把我想要呈现的构造特色照明清楚，所以像旁边有个纵切面，
把整个巢剖开来，可以看到它的烟囱构造。那烟囱构造其实可以看到，它不是单一管状，它是层层叠叠，而且互相交错的。蔡长义也特别截取了部分巢皮放在展示玻璃上，清楚展示六角形的巢室。整个蜂巢的表面结构是由蜜蜂采集外界的树木纤维以及自身口水混合而成，具有防水保护的作用。同时，蜂巢本身也能够达到温度控制的效果。你看到里面有一个，还好它有保留一片主要的巢皮，皮是我们内脏脾脏的皮。那一片巢皮里面有很多的。那个叫做巢室，巢室就是每一个蜂躲在里面呈六角形的那个构造。那还好那一片还算完整，所以可以让学生可以看得到它的样貌。那比较特别的是，第一个它的外面是它从外界的树木的树皮所采集的纤维跟它的口水混合而成，然后逐渐把它堆砌起来的一个巢壳。外面这个地方是主要就是保护的构造跟防水，但是他们也担心里面的温度过高，所以他们会设计通风管，像烟囱一样。所以呢，在很热的时候，里面不会蓄积温度，因为蜜蜂其实在拍动翅膀会产热，所以温度会很高。但是因为有通风设备，所以热可以排出去。校方表示，未来将会在规划场地展示这座蜂巢，希望能够借此引起同学们的好奇心，增加学习的热忱，了解自然生态的奥妙。记者李根基新北采访报道。永和更新病院举办一场真特别的庆生会，庆祝伫鬼门关前被救回来患者。会中患者特别感谢病院利用低温疗法，伫第一时间挽回伊的性命，而且2礼拜内得当互伊出院，做回来了解。吹熄蛋糕上问号的蜡烛，陈先生切下永和更新医院特别为他准备的生日蛋糕，庆祝他重获新生。这也是永和更新医院用低温疗法将失去呼吸、心跳近40分钟的病患抢救回来后，康复出院无后遗症的首例。永和更新心脏内科医师李新儒表示，低温疗法是针对心肺停止的患者，将其体温降到33至34度左右，减少脑细胞代谢速度，借此保护脑部。低温疗法它主要的适应症主要还是针对在一些这个心肺停止的病人，然后经过急救之后，他的心脏跟这个血压、心跳都有复苏的病人。那如果他意识没有恢复的话，就适合这一种疗法。那不管你是在院外的还是在院内的，其实都可以适用这个疗法。那它的机转主要就是帮我们把体温降到大概33到34度左右，那让我们的这个脑部代谢活性能够下降，那比较让它的这些有毒的物质能够减少它的释放，然后能够不要影响到这个健康的脑细胞。那能够进而恢复我们这个促进这个病人这个苏醒的这个机会。从事保全业的陈先生，过去并没有心血管病史，平时身体状况良好，却在9月3号早上吃完早餐后，回到房内休息时感到身体不适。儿子察觉不对劲，发现爸爸昏迷无意识，同时失去呼吸心跳，赶紧报警送医。陈先生在电击后恢复心跳，最后在低温疗法治疗下，同时进行心导管手术，顺利恢复健康出院。现在睡觉有时候跟那个我从在医院是不是有吃安眠药跟他睡吧？现在在家里面有时候睡到早上差不多3、4点我就会自己起来去看看报纸，去我们门口这个小公园我就自己走下去运动。可是我太太他都不准我一个人去啊，他说怕我摔倒。当时目睹父亲昏迷、失去呼吸心跳的陈先生儿子，回想起那段过程，仍历历在目。就当天其实我是早上刚睡醒，然后睡醒的时候，爸爸他就说他胸口有点痛，然后不舒服，然后就有问他要不要打救护车，但他说不用。然后就是他去吃了一点早餐之后，发现还是不舒服，就回床上躺，然后一躺就昏倒。然后我们就马上。病患在失去呼吸心跳时，脑细胞只要缺氧4、5分钟就会开始坏死。即使急救后恢复心跳，但脑部可能已经永久受损，轻者可能导致各种失能，重者昏迷不醒，长期卧床，甚至死亡。永和更新医院虽然是地区医院，为提升急重症的救护水准，引进低温治疗仪器，盼造福更多病患。记者苏建明新北采访报道。
感谢收看11月10日中嘉台南电新闻，我是顾文杰，咱再会。